今天是救助这只小鸟的第3天啊，你们看一下它的伤开始有所好转了。再看一下这边，它是没有翅膀的。现在喂它点东西，看它吃不吃。我自己种的草莓啊，这2天都拿来喂鸟。还要不要？这个北红尾鸲的大鸟听到我在这儿喂这只小鸟，它以为是自己的孩子，它特别紧张。你看这个母鸟也是在这儿，它叼着食物，看它直接跑到我面前来了。上面还有一只，它的小鸟在旁边啊。来，啊，张嘴，快点。它应该是想吃的啊。快！乖，它的脖子老是歪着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痛吧。它精神很差，我真担心呀。看着它这个小翅膀，哎呀，太可怜了，以后不能飞了。怎么办？你能撑到什么时候啊？你可不可以坚强一点？他比较喜欢靠着手，暖和一点。你看，喜欢靠着我的拇指。来，下去再吃一点东西。来，再给他吃点虫子。来，哦，要做出这种声音，翅膀扇动的声音，他以为他妈妈来了，他才会吃。给他点草莓啊，来，不饿了啊。好了，那就先这样吧，你先去待着吧，太冷了。